女王当家，想赞的拢底家。大家好，我是主持人 Tracy 小姐淑文。人家说这个好厨具才能造就好手艺哦，所以今天节目当中呢，我们就邀请到很多的料理达人来分享一下他们怎么一锅在手，任何的美味料理都能轻松上桌啦。马上来欢迎我们的困扰妈妈林之佑姐，崔西姐好，大家好。还有我们的生活达人嘛是锅具达人明达。大家好，我是明达。好，他都要讲好最好是一个锅子可以搞定全部，可是对妈妈来讲，其实是不大可能的呢。不可能啊，因为你要知道，我们有时候要轻巧铁锅，对吧？以前我很爱用这个阿西的新鲜，因为因为现在台湾潮湿嘛，你若无大意就是新鲜呐，你就爱过去换，换到一个不粘的，对不？人少你就用细机的啊，然后呢，伊嘛是个无啥好用，容器有时会造出来，所以买这较轻的，你炒菜才袂造出来。不过你迄去落菜内去啊？对啊，所以我无过用啊，所以我换不锈钢的啊，对不？换不锈钢的换到大机的，结果就重的。可是真的人多的时阵哦嘛，无够食，无够渴，所以你要知道，平煎锅也有它需求啊，因为煎牛排要够厚啊，所以你还在。有的爱轻，有的爱大，有的佫袂使落菜。还有就是你人多的时阵，拽拢无够用，因为我若来人客过年前有人客吼，迄都无法度啊。因为你人多真的不够用。你这拢算讲一个小家庭啦，对啊，小家庭在使用啦，4、5个人啊，哦，了不起就4、5个人哈。有一次我就跟一个渔民买鱼，他卖我半只鱼，我吓一跳，说怎么卖半只？一共起码小家庭那锅子都很小啊，所以他就卖半只鱼。他为你好啊，人家很对啊，原来就是锅子小了的问题啦。那我今天跟大家分享的这个是34公分，超大口径。14公分。对，那现在很多人呢，就是光看这样子会觉得说，这34公分是不是很重？其实不会哦，对啊，因为它有这个全世界最厉害的轻量化技术。志佑姐，你可以拿拿看，就是我现在这一只，对，34。我觉得它有比较不一样，就是它口比较宽的样子。对，我看你提轻啊呢，蛮轻的。这样子拿不准，一只可以耶，一只手指头试试看。然后我一只手指头，可以耶。志佑姐姐是哎，志佑姐姐，你有练过哦？没有，一根手指头可以吗？可以耶！哇，而且又大又轻，34哦，对，34公分，你加轻呢？对啊，这会使哦。所以对妈妈来讲，有当下那个轻这件代志最重要，非常重要。因为你要在妈妈安尼在洗，你爱洗鼎啊，对不？你安尼在翻锅啊，对，或者你要甲倒出来啊，一只手会当倒，一只手我倒。菜因为咱安尼甲卡出来嘛，对，一只手拿嘛，一只手cut菜嘛。不会妈妈拢手腕拢会受伤，你知道吗？爱轻啊。对，所以说这个锅子虽然看起来大，但是它不重，因为像一般刚刚你去买菜、你去买鱼的时候，它只卖你半条啊，尾巴在外面，那你就变成你在煎的时候，头在外面，先煎尾巴。再煎头，那你这样煎起来的时候一定不好吃，为什么？而且这样撸来撸去，那个皮就破了。对。那我现在如果把它整个放在里面，全部进去了。对，这个全部进去。对，那除了说你像这个鱼以外，无咱来看一下这鸡啦。哦，这大只的。哦，2只鸡耶。大起来，这一只鸡不够。可以。我们放2只。可以2只在里面。绰绰有余。那如果说像我们一般家里的汤锅啊，都是像这样，看起来就歹看的呢。你就算真正安尼煮落了啊，你安尼淋汤啊，一两淋2那个水都溢出来了。对，所以说这个锅子呢，我们如果说选择刚刚好的话，大锅我们可以小用，但是你像这个小锅，你不能大用，而且它还是多用。怎么样多用？像一只锅子呢，它可以让我煎、煮、焖、烧、炒。炖卤通通都没问题，通通可以搞定哦。对，通通可以搞定。那当然，除了说它这个我们讲的这个锅型呢，它非常的好用以外，那再来是耐用的程度。因为这个材质我跟大家分享一下，就是这个材质是现在最厉害的钛金岩，2种材质。钛呢就是那种太空金属，有没有？那个钛合金。那金岩呢，它是媲美水晶。它的硬度，对它的硬度呢，毛细孔呢只有石头的1/10，它硬度非常的硬，所以说呢，我们基本上用在这个锅子里面，2种材质把它结合在一起，它可以达到一来非常好的硬度，再来第2个呢，它可以让我们在炒菜在料理的时候，它还会达到自动养锅的效果。那当然会使用这种材质，最主要就是它的耐用程度。来，你看哦，我这内底有石头，有钉啊。还有头拄啊，咱头拄啊，看扣钢条、金属条，在里面像这样炒，那甚至呢，来，
在里面像这样翻锅，来循环嘛呀，都刮伤了啦。哎，这个是今天明达实验，我们先跟观众朋友不要拿家里的锅子去做这个实验。当然不要，这个没有你们家的你要做，你坏掉不要怪我们。没有，我这个是其实就是一个示范，就是测试说。它的坚不坚固？像这样其实哈，来我们可以再上面有没有刮痕啊？完完全全没有任何的刮痕，没有任何的凹洞。哇，这就是这只锅子它算厉害的地方啊。然后我们就直接把有这边起码那气这哈没再坑油，为什么？因为我们要试一下说，我们如果在家里，那有些想要做一下无油料理。油被夹较少，有法都做。我跟你讲，你一定完蛋了，因为刚刚通常刮伤之后就会有毛细孔啊，刮伤之后毛细孔都是会掉掉。对啊，有掉不？这个问题。自由姐，我告诉大家，跟大家分享，如果说今天呢，这锅子啊，它如果够厉害的话，我们不用担心，因为最主要哈，我刚刚讲到它这个是钛金盐，对不对？那钛金盐的特性呢，就是说我平常炒菜。我会放一点点的油，我煎鱼的时候会放一点点的油。那在这个油在炒的时候呢，它就会自动带满整个锅面，它就会达到一个自动养锅的效果。所以这只锅子呢，它是越用越不沾，越用越好用。因为你每次煮饭，它都会帮你在做养锅的动作。所以说，你看我这个蛋啊，我完全没有放油，对不对？对啊。那你仔细看哦，像锅子拿起来这样。轻轻一吹，真的，整张蛋它就这样掉下来了。而且你刚刚才炒完铁钉哎。对，所以说这个锅子好用的地方就在这里，让我们可以随心所欲。那我就直接来挑战一道料理啊，做一道料理来分享给大家。做料理可以。对，那因为我们在做料理的时候呢，常常就会烤到有这个硬壳啊，或者是说有这种骨头啊，这种都是让我们在料理的时候容易造成锅子受伤的一个问题啊。那我现在就炒一个3杯鸡。3杯鸡，对，所以这个鸡呢，有这个硬壳吗？有，它有骨头嘛。哦，对，它这个都是带骨的嘛。所以有顶头让我看的硬硬的骨头。有，好，那我先把这个姜姜先下去。所以像自由姐有哪一些锅子像这种带骨的是不能煮啊？不沾的就不行啊。你看那个自由姐那边有一只啊，有没有？这刮的乱七八糟的。像我跟你讲，这一只还可以啦。但这一只是一定不可以做不沾，对，因为它有骨头，它就会刮坏啊。刮坏还能用吗？不能啊，因为你里面的毒素，你只要一受热，毒素都会造出来啊。可以用啦，你若偷压一个人，你就做家啦。但是不用买啦，因为咱这店哈，耐刮好重要。对，这个在煮是家里全家人在吃的啦，所以刚好店有影。别塞小孩，别塞小孩了，来。好，那我们先把这个。我们现在带骨头的鸡肉哦，很多块哦，我们先把它放下去。而且因为其实这只锅子哦，刚刚我们有看到它的重量不重，对不对？那你看我们现在，因为它底部啊，它有这个厚度，这个厚度呢，它是可以帮我们达到一个蓄热、增温还有均温的效果。所以说呢，基本上我们在料理的时候，我们火不用开到太大。你这个中火的就基本上会有这个大火的火力。对，然后我们像。这个锅子深还有一个好处，刚刚讲的嘛，我们在翻炒的时候有没有？翻炒的时候呢，它不会喷出来。啊，你来电熊芡呐，锅子如果太浅的话，我刚刚随便一翻呐，鸡腿就跑出去。对，这个随便一翻，它的高度其实你看高度都超过锅子了，那可能就会喷的琉璃台啊、瓦斯炉啊，到处都是。而且它还有一个好处就是，因为钛金盐它本身是天然的矿物，跟这个贵金属。所以说呢，我们有时候在家里呢，我们想要炝个锅，对，我们想要好吃一点，炝个锅，它基本上呢，它是可以，对，可以承受像这样子的高温，那我们这个去腥嘛，我们其实在中华料理都会有这个加米酒啊那种动作，好，那我们就像这样稍微把它炒一下，好，那炒好了以后，煮出来的菜一定会特别的软嫩，给它好夹，对，它好夹，所以说你看外面一个远红外线锅啊，就贵耶。完全的加，那它再加上这个钛元素，因为钛呢，它本身具有高可塑性的这个贵金属，所以说你基本上呢，它是无毒、抗菌、抗酸、耐碱。这个听起来很棒哎！虽然我们不能变成太空人搭太空梭，可是我们可以用做太空梭的钛来做锅子哎。对啊，那像我们这个3杯鸡我们刚刚这样子炒一下，因为它导热速度真的很快，而且我只是用这个卡式炉而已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们最后呢，再把它放上一些9层塔，那配上这个专用的强化的玻璃上盖，这样把它盖着，对，这样把它焖一下，它就会利用远红外线的穿透，帮我们快速的把它煮熟了。好，所以远红外线正在穿透它，对不对？对。真的是大锅太好用的哈！我们休息一下，进段广告，广告回来马上就有美味的料理要来上桌喽。
锅吧！来喽，1、2、香3，喷喷的哇三杯鸡。它这个完完全全哦，你看这样短短的时间而已，这一道料理煮下去，嘿，温度会足高呢。对。啊，所以安尼定会歹去吗？一般安尼来讲，定是会派去，因为哦，咱讲有一个锅气哦，锅气是这个高温跟我们食材这个结合的瞬间产生的那种味道美味。但是你如果说一般的锅子，你要烧到这样的温度的时候，修派去啊。臭味大啦，对，所以你会夹鼎，你知无？所以那鼎你就会足歹入的。对。安尼咱即马鼎内底会变足歹入哦。其实哦，即马这样内底有这个豆油膏啦、有糖啦、一寡有的无啊，但是要洗吼。碳鼎个烧烧的时阵，啊，热水给它下去，是不是？对，啊，你也看安尼吼，我这样子稍微把它可以耶，不用刷哎。对，完全不用刷。啊，那我就把它。哦，你好温柔哦。啊，对了，所以这个温柔哈才可以，因为这个美术跟他讲，我们现在如果说男孩子，你买了一台这种好的车啊，你也会对他很温柔。对啊，像我们其实妈妈小姐啊，我们在家里你买了一只好的锅子，你也要对它很温柔。真的。对，那我们现在把它这样子就洗干净了。对，我们刚才这样子把它用这个餐巾纸跟热水把它这样子擦过了以后，马上就可以煮第2道了耶，很快耶。所以很好洗耶。刚刚我也有讲到一点嘛，就是当我们的锅子啊，你平常在像我刚刚炒3杯鸡，我也有放一些油，对不对？对。那在炒的过程中，其实它就是有达到一个自动养锅的效果了。哦，对。那我现在呢，就直接来做一个麻油蛋。麻油蛋。对，麻油蛋哦，麻油虾仁蛋了。那我们里面呢，就先把它放一点点的油。因为我都买放油，但是咱爱了解一点就是。无油不好吃，对啦，千万要记。为了要风味啦。对，那我们先把这个虾仁呢，我们先稍微把它煎一下。先把它煎一下。那虾仁呢，如果说呢一样，我们如果说要去腥的话，一样把它加一点酒。哇。对，把它加一点酒，让它去腥。大火哦。好，把它拌一下，拌一下。好，那把它煎到这样差不多，这个大概有5分熟的时候，好，那我们就把它放进。我们这个打好的蛋里面，麻油虾仁蛋呢？对，我们可以先把它的位置先把它稍微把它放好。因为它那个锅子的 size 够大，所以你还可以给虾子排队哈，排漂亮之后再给它蛋淋下去。把它盖上锅盖，给它烘一下。对，给它由下面再加温嘛。那我们上面呢，透过这个锅盖呢来做循环。那因为这个锅子本身哦，它有一个7层的厚度。跟一般因为锅子厚度很重要，我跟大家报告一下，就是因为锅子太薄的话，热一下上来，你会觉得好像很好，其实不对，它的热会不均匀。那因为这只锅子今天会跟大家分享，是因为它有7层的复合技术，它表面呢除了有这个我们的独家钛基盐不沾技术，最重要它有钛合金的基底层。那今年的强化复合技术，它总共7层呢，到最后一层它有一个比较特别的，就是 IH 速热导磁技术。最重要的就是最后面这个 IH 速热导磁技术，就是这一块。那这一块速热导磁技术呢，就是你家里只要有炉具。不管是电磁炉、IH 炉、瓦斯炉、卡式炉，它只要能加热的，它通通可以使用，而且它有一个相当的厚度，有一个蓄热的功能在里面。对，所以说我们像这个好锅呢，不挑炉具，基本上你家里的瓦斯炉、电陶炉、光波炉、电磁炉、IH 炉、明火卤素炉，通通都没有问题。对，所以说这个是等于说只要有炉，我们就可以用。现在很多大楼都会用这样的炉，它就是不能用开明火啊。是，所以这样子大楼也可以用这种大的锅。对耶，你讲到一个重点，真的现在很多大楼不能明火呢，而且所以都只能买小锅啊，所以都买不到大锅可以用。哇，对，好，那像我们这个蛋刚刚有盖上盖子焖一下，对不对？哎呦，对，我们像这样子，你看，刚刚我们呢把它翻了面了以后，整张啊就是像这样子煎的。漂漂亮亮的，恰恰对，这个就煎出来的时候，真的是家里的人会欢呼、会尖叫，哇，好漂亮的，就是像这样。难怪可以看，对，每一次可以看到每一只虾都在哪里啦，就夹那一只这样。对啊，那我们再把它再翻一个，要看到虾的位置再把它翻一下。耶，哇，每次都零手误，虾子就通通都是在里面清清楚楚。厉害。对，所以说呢，这锅子呢，除了说它因为它大所以好掌控、好掌握。那最重要就是说，其实。除了说我们的锅子里面可以不沾以外，其实你看到它就连锅子外面，它都有做到一个所谓的陶瓷不沾技术。因为像这个锅子外面，你像这样这么高的温度，你的油下去的时候，你的酱汁下去的时候，通常就直接掉在丁管里，太差会搭。
你就入不掉啊。对。哦，但是呢，你看哦，我直接拿这个番茄酱。我们直接把它淋下去。你看它这样子下去的时候，直接溜滑梯。对，它这是像溜滑梯一样，这样慢慢的滑下去。怎么不会吃进去呀？因为它这是所谓的陶瓷不粘技术。所以说呢，如果你今天不管是碰上任何的东西，包含，你看我现在淋的这个米粉狗，那是面粉加水，就是咱一般，譬如讲葱油饼、润饼，嘿非常的黏哦。但是你看像这个情况，在上面了，一般它是会咬住，对不对？是。差别在哪？一般的锅子它外面就是喷那个彩色烤漆，对。但是这个外面这个陶瓷是很多不粘锅所使用的内锅的材质，所以你看哦，像这样，这边轻轻一吹，整张就这样掉下去。所以锅内也不粘，锅外也不粘，是完完全全好清洗的不粘。那当然在家里的时候，可能你会说，咱哪讲哦，这个鼎咱在使用的时候，哪个无够大卡？啊，34加大卡啦。有啊，有的人想那无够大卡要安怎？其实哦，我还有一只38公分的。真的假的？大卡，有人做38，我唔捌看过鼎30。我出来吼，就是这两支鼎吼，这两支鼎放咧厝内，我就所有的料理拢会使做，尤其是过年的时阵哦，有时要炒米粉，有时是迄个三牲。对，炸鸡。炸三层，有时要做一只是提下啦，提水桶啦，提水桶，你干嘛？才有法度缀物件。哎呦，你讲啥？你来看，这是一只老天鹅啦。我的老天鹅，也给它进去了。一只老天鹅放在里面。当然，如果说你觉得一只鹅不够，我也可以让一只鸡跟它同时放在里面。重点是绰有余啊。对，可是你像一般的锅子。那个按那闭起来，不可能。哇！这一般的锅子，你家里一定是这种小汤锅。对。那就是你喝没两口汤，一人2口，哎，一定要弄大起啊。对。那像这个就是要大才会够用，大锅可以小用啊。那但是小锅你不能大用，这是很重要。对啊，而且啊，他都明达讲迄个啊，咱锅子竟然你讲是内底这个不粘的材质，跟它的外面的材质里外都用同样的材质啊。没有，它里面是现在最厉害的钛精研的技术。对，锅外是采用陶瓷不粘。陶瓷不粘，可是只有一个人有的陶瓷就是摕来做内底，咱摕来做外口啊。别人进来，伊就坚持和妈妈卖入店就对了。对。可是明达，我这样一直摸它，很好抚摸。它没有那个吐掉那个螺丝呢。哦，对，就好崩的呢。因为这重点的情况因为有的锅子它要打铆钉。对，那个一般就是它是用那种去拉那种锅子，就是用拉的那个要怎么讲？反正这个它是最坚固的铸造方式，就是要一体成型铸造。所以说它没有铆钉，但是呢，你看会有铆钉的黑可惜。它是用一个金属片去压出一个锅子的形状，所以它必须要另外打孔才能装上它的手把。咱那是一体成型唔免钉啊，佫足用诶，非常的用，佫非常的好用。上重要就是安好洗啦，它袂洗去卡掉啊。对。所以讲这每一个妈妈、每一个姐姐看到，哦，拢有够介意。真的哎。真的，再来就是它把手负载，就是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很担心的是，我来电得烧的啦。哪讲哦，登去，那就危险了哦。所以把手负重很重要。再来这个不粘，这个不粘真的是我用过以来最满意的。为什么？自动养锅，越用越不粘。哇，自动养锅听起来多好哦！对啊，人家说买锅容易养锅难，现在都搞定了，完全不用养了。好，那最重要，它多少公一锅可以通通搞定啊？对，像我们要炒、要蒸、要煎，这是基本的。为什么？因为它底部还有这个大平面。那再来，我们要卤，长时间炖卤靠远红外线，要煮汤、要炖、要烤，甚至用那种我们这个盖上锅盖的焖烤，要用油炸的都没问题，特别是油炸。因为油炸它是属于有高中低温的油炸，所以说我们可能会到180度、200度啊，这就已经是有些锅具承受不了的温度了。所以各种料理呢，用这一口锅具，它是一锅就可以搞定。一锅搞定，大锅真的太好用了啦哈！那观众朋友，如果对今天的节目当中有任何不明白的地方呢，也欢迎上我们的女王当家的 FB 粉丝团来做进一步的了解。我们今天谢谢达人们热情精彩的分享哦！哇，今天所有料理都有够好吃的呢，有啊，香的吼，哇，还蛮强的。对啊，我轻啦吼。